你这昨天晚上吃好的，昨天吃过饭了，你8点钟你还去喝酒，喊你喝酒，你喝到12点钟点8钟回来家了，你这不饿了？你把大胃吃好了。我不饿，我不也烧给你吃了吗？你烧给我吃是吃什么呢？你自己看看。这鸡蛋，这鸡蛋现在多便宜，你可知道？5毛钱一个5毛钱一个人，15块钱30个，100个。算的真勤。对呀，你看这，你求我吃一口，求我吃一口。你看，对我这不得高血脂给的，洋葱。你不喜欢吃拌洋葱啊？我喜欢吃拌洋葱，我天天都喜欢吃。你有一米我就天天给我弄点这洋葱。那这么高，你对呀，吃点，我晚上再给你说。那你是烧鸡，我不喜欢吃的。那你们那个了2点3头出去跟人家2个去跟人喝酒吃菜的，那他喝你喝，那我喝就害我一个了。你点外卖要求什么螺蛳粉，我讲都讲不好。螺蛳粉、炸鸡腿，我这么大年纪我怎么能吃？你叫我走得快呀？这鸡蛋你不能吃吗？你咋能吃？没有一个有味的。明天换菜，明天到了，你吃吧，明天换。